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穷电影。大家好，欢迎来到穷电影，我是穷哥，一个专注于不标准普通话的电影解说。今天我们要接着昨天的科幻灾难片《童年的终结》，当然这次是下集，如果没看过的人可以翻看昨天。不过我们也简单的回顾一下上集所说的故事。上集中多说外星飞船来到地球，却并没有对人类展开攻击，而是找了一个代言人，成为了地球和超主的枢纽，来传递他们的和平理念。当然，作为外星生物，没有点诚意是不行的。超主不仅给了雷吉这位代言人一个奇怪的东西，更是治愈了地球上多数的疾病，还制止了战争，解决了能源问题。但还是有人反对超主，觉得他的出现让人类失去了信仰，甚至组建了自由团来反抗。可惜他们用出了方法，准备绑架雷吉为他们所用。可是超主将他们绑架的事情全球直播，至此自由团算是土崩瓦解了。当然，想要获得人类的信任，超主所做的不仅仅是阻止战争或者改善自然，也需要在人类面前展现神迹。他救了一名被枪击中的男孩米洛，也就是长大后的天体物理学家，还让他站了起来。上集结尾，自由团的成员琼斯女士发现格瑞森一家子的异常，准确的说是格瑞森发现了妻子和孩子的异常，孩子似乎还拥有了超能力。当然，他肯定不知道超主用特殊的机器照射过妻子的肚子和孩子汤米。琼斯女士因为受邀来给汤米看病，却不想遇到了他都无法解释的事情，更是从汤米口中知道这个小男孩去过一个又热又黑暗的地方，那里还有一颗大眼睛。琼斯女士更是发现超主其实一直在监视着格瑞森一家子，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而且作为他曾经代言人的雷吉竟然也得了怪病，是否和超主有关系？超主到底有什么阴谋呢？下集中，因为曾经的代言人病了，琼斯女士来到了他们所在的农场，她希望能够从这里了解一些关于超主的事情。这里还是如往常一样，聚集着很多围观之人。上集中，我们知道了鲁伯特博士和超主建立了新的联系，更是在他的研究基地弄了一个类似通讯设备的圆盘。他还派出手下去邀请格瑞森一家子来参观大型派对。当然，米洛和他喜欢的女孩雷切尔也去了，毕竟他可是这家公司曾经的员工。鲁伯特博士让手下带汤米去参加一些更加有趣的东西。至于他真正的目的是什么，格瑞森肯定不会知道。他还傻愣愣的以为在这个聚会中能够找到工作啥的。如果不是因为遇到了同样站在角落的米洛，他还不知道公司这边早已经不招人了。听到这个，格瑞森似乎意识到了什么，他到处寻找自己的儿子，而超主也在这个宴会上现身了。他表示自己在搜寻很多动物，其实是准备送往他们的家园，进行一次大型展览，算是动物园中的一部分，更是准备私下会面格瑞森的妻子。虽说格瑞森找到了自己的儿子，但妻子他并没有拦住，所以在那个奇怪圆盘上的反应，他根本无法阻止。在宴会上的众人看到冲天的光束，有点不明所以。一切结束后，看着鬼的儿子和惊慌失措的妻子，格瑞森非常的担心。但鲁伯特博士却追着他的妻子询问，为什么超主要和你还没有出生的孩子建立联系呢？你怀的到底是什么？其实看到这里，我也很好奇，超主要做什么？而他肚子内怀的又是什么呢？难道是一个球吗？也只有米洛发现了异常，通过字母表最终找出了超主所在的母亲在哪里。不过这个字母表怎么得出来的，我有点不明所以，我只能用牛来强行解释了。而超主的母亲在床底座上。至于此时的格瑞森的妻子已经到了预产期，顺利的生下了一个小公主。没多久，超主竟然来到了农场见雷吉。超主其实很愧疚自己所做的一切，因为雷吉现在身上的病和无法生育孩子都是他特意有为之。没想到两个人谈话的时候，妻子也冲进来了，琼斯女士也是。至于上集中我们提到，超主给了他一个奇怪的东西，这个东西也是仅剩下一份，可以治好雷吉身上疾病的关键，非常的难制造。可是这种药雷吉并没有自己用，因为超主所做的一切让妻子不能忍，险些干掉了他。不过琼斯女士可不会心慈手软，一枪过去，超主倒地。最终雷吉为了救他，用掉了这种神奇的药剂。几人也从他的口中知道了地球将有一场空前的灾难要来临了。他来到这里其实是为了救雷吉，只不过现在一切似乎都有点晚了。听到这个消息，琼斯女士也许是无法接受这类信仰消失，而地球即将面临的一切，追寻她的母亲而去。时间一晃，几年过去了，大家也知道超主的来临帮助人类抛弃了一些基于贪婪和恐惧的幼稚观念，更是创造出了新一代的人类，他们更健康也更强大。难以想象他们的下一代会是什么样子。米洛已经意识到他们在慢慢的进化，现在米洛一直在研究着新一代的孩子，这些孩子无一例外都拥有了非人的能力。比起米洛，悲催的雷吉则过得不好，他在忍受着身上的病痛。超主会经常来见他，表示其实我可以救你的，你不需要留在这里。但对于雷吉来说，没什么
什么比和妻子在一起更加重要了。即使是那个曾经和安娜贝尔在一起的地方也不行，因为他也知道那些都是自己的幻想。安娜贝尔早已经不在人世了。随着时间的推移，地球上的怪事也越来越多。某日，米洛和雷切尔在外面，却看到了无数的孩子举着手，嘴里念叨着詹妮弗的名字，甚至围堵在詹妮弗的家门口。对于如此诡异的事情，格瑞森也没有办法。米洛也猜出孩子们的变化都和那个特殊的女孩子降生有关系。这些孩子们不用开口都能彼此交流，但这种情况显然吓坏了格瑞森和妻子。他们准备带着儿子和女儿去新瑞典，但我想说，他们去哪里也无法解决根本问题。为了弄清楚詹妮弗到底有什么不一样，米洛请求格瑞森配合他做一个实验。从测试的结果来看，地球真的会灭亡，因为终结即将降临。为了能够阻止这一切，米洛要求女友将自己真空打包起来，然后送入到超主的飞船。他准备前往超主的星球看看，但这种方式非常的危险，雷切尔根本不会同意。而且米洛往返2颗星球的时间大概是100天，但对地球来说是80年左右的时间，因为他们是以近光速飞行的。看着去意已决的米洛，雷切尔虽然不舍，但也只能帮忙。米洛成功的潜入到超主的飞船内部，这里面有许多动物被真空打包。至于超主，其实不愿意看着雷吉死，甚至带他来到那个他和前妻最美好的回忆点，但雷吉还是放弃了，回到了现在妻子的身边。他宁愿死在这里。此时距离孩子们被接走的时间越来越近了。格瑞森还不知道，今天陪孩子们看电影是他们最后的时光。超主更是通过各大屏幕说了从他来到地球这数十年的和平繁荣，算是人类的黄金时代，但现在他要说回去了。而那些孩子们将不再属于人类，这些孩子们都进化了，地球上也不会再有孩子降生了。那些原本怀孕的人一个个都流产了，而孩子们则一个个飞向天空，去往他们该去的地方。即使家长们怎么哭喊都没有用，因为这一切早已经注定了。至于詹妮弗将地球的能量给抽走，其实可以理解成这是人类初级阶段的终结。孩子们都进化了，地球也不再有存在的必要了，所以他们将地球融入到詹妮弗中，当然也可以理解成融入到超智中。至于超智是什么，只有米洛见到了。他跟随着超主的飞船回到了他们的母星，见到了如同炼狱般的星球，当然还有超智。至于超智是什么，就如同他自己说的，我是这个宇宙的意识集合体，它可以是任何的存在。了解完超智，米洛想要回家看看，即使现在的家什么也没有，那个自己喜欢的女孩早已经死了，虽然她的尸体还在，但她早已经不复存在了。米洛祈求超主送自己回去，他愿意回去汇报地球的情况。这就有了影片一开始的那一幕，米洛对着一个金属球说话，其实也是对超主说的。他也知道地球即将毁灭，一切都将消失，但他祈求超主能够保留一点地球存在过的痕迹。那些米洛的记忆就是最好的痕迹。最终地球被吸收，消失在宇宙中。这样的事情超主显然不是第一次见了，就像他说过的，同样的事情他做过很多次，也经历过很多次。至于本片想要表达的含义，就如电影中说的那句话，人类在实现自身的统一之后，第一次以种族的身份将自己放入宇宙大背景之下审视自己的意义，就像孩子终于离开童年时的世界，走入到人群当中，迎来自己人生的新阶段。童年的终结意义就在于此。这句话真的很像一个人成年后不会再玩幼儿时的玩具。下一代的人类进化融入超智，很多东西也就不存在了。而超主理解超智，明白进化的意义，但也有自我的意识，能够理解对一个孩子来说童年的珍贵。童年结束了，但童年不应被彻底遗忘，所以留下了点东西作为一种怀念。我不知道小说到底如何，短剧的前半部分更加的好看，后半部分有点玄乎其玄的。整体来说，这4个小时的短剧还是可以的，至少可以拿个6.8分左右。好了，本期的短剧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